大家好，我听哥。我今天呢背着 Tim 嫂买了这台电视，开箱给大家看。所以呢，千万不能让 Tim 嫂知道哦。开箱之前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小铃铛打开哦。那我们3、2、1，开始。为什么我要来开箱这台电视呢？因为它不管是在追剧、打游戏，而且甚至于在影音上面呢，都是高品质的享受。所以我今天才要特别开箱给大家看。65寸，这台是还蛮大的哎，赶快把它打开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而且啊，我跟你讲，你看这65寸超大荧幕，它的边框有多窄跟多薄，它整台的设计是非常好看。我必须说，我当下呢买它的时候呢，就是因为它的外形而吸引我，而且它整个设计呢是欧洲的设计。你以为就这样吗？这样能抓到我的心吗？没有，它还得了德国红点跟 RF 的2项设计大奖。所以呢，它在简单中呢带点奢华感，顶级的用料，各方面好像都很完美，就跟。你以为就这样吗？你再往下看一下，这边就在这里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呢，它的音响呢是大有来头。你知道平常要在哪里看得到这组音响吗？在超跑上面才看得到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个音响呢就是 B&W。平常呢，你要在玛莎拉蒂跟迈卡伦的等级的超跑上面呢，才能享受到的它的音响。你摸摸这个高级的羊毛包覆的质感，是不是很有感觉？而且啊，等一下组装起来以后呢，我一定要让大家感受一下它的音质，让大家知道它的2.1声道有什么不一样。根本呢，你就是买了一台什么OLED电视，多赚到了。B&W， 你看这个几乎就已经超越了它的牌子啦。那为什么 B&W 呢？它会这么的高级？其实简单说呢 ，B&W 呢，它是英国的100年音响界的指标品牌，所以呢，除了超跑御用以外呢，知名的纽约的录音室啊，还有阿联酋航空的头等舱啊，全部都指明它。你看，组装完成了，看着它多么的好看啊！而且我跟你们说，我可以盯着它一整天呢都不会腻。重点是它的边框不是只有薄而已哦，你有没有看我手指头？它比我手指头的厚度还薄，而且它的上面啊。跟左右边啊都有飞利浦独家的 Ambilight 的情境技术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呢，你今天在玩游戏的时候，或是看电影的时候，可以怎么样？它的音效可以来作为灯光的变化，让它整体的观感呢看起来可以更生动。我跟你讲，讲到这里呢，助理一定很难想象那个画面。对，老板你形容的有点那空泛啊，我觉得太难想象了。所以你现在质疑我是不是？对。好，我跟你说，讲这么多，还不如实测给大家看一下。好哦，各位。你现在看一下，是不是很厉害？这个的画面的感受度啊，可以更强。而且呢，不光因为它这个 Ambilight 的情境的关系，它的这个 HDR 对比度啊，支援到目前最高等级的 HDR 的影音技术，也就是杜比的 Vision 的 HDR10跟 HDR10 Plus， 所以那个画面呈现是非常强的，强到我现在不知道该怎么介绍它的强了。大家真的要亲眼见识到才能了解啊！所以现在要开放粉丝到你家去欣赏，是不是？然后我招待大家茶水，是不是？别闹了，这台电视是我的，好不好？老板，你刚不是说要带我们体验一下它这个音响吗？哦，你说 B&W 的音响吗？没错。对，所以呢，我现在来呢播放一首歌，让大家感受这个音响厉害。它不只是只有2.1声道，而且它还有飞利浦的 Atmos 的环绕声铺。也就是说呢，它把声音播出来的时候呢，就好像环绕音响一样包覆着你。你看，是不是很不一样？整个环绕的临场感，还有那个低音的部分啊，鼓声啊，和我的心跳的频率好接近哦，好像在敲打我的心上一样，我的心也跟着咚咚。哎呦，我先回来一下。而且呢，我会说它呢非常适合追剧，用它看剧呢真的是一个享受。它不只是只有硬体的强大啊，而且它在内建的影音的平台呢，像有 YouTube， 还有 Netflix， 我最近在追的梨泰院 Class。你只要遥控器呢，你有没有看到这里？它竟然为了我，不是为了我，
为了大家做了 YouTube 跟 Netflix 的键，表示什么？表示它可以一键开启，而且完全支援大尺寸的4K HDR 的影片播放哦。我跟你讲，大尺寸的4K 其实是今年的重点，非常重要哦。而且呢，你知道为什么它那件 YouTube 或 Netflix， 它除了一键开启以外，表示说它没有通过它的认证。有时候呢，我们去下载电视的所谓的 APK， 比如说你把 YouTube 下载下来，但是它的画质只有 HD 的画质，或者是呢，你去下载 Netflix 的 APK， 结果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影像跟声音完全不同步。所以我刚才讲说，为什么它那一键非常重要。你看哦，现在是在 YouTube， 我一键 Netflix， 然后再切回 YouTube， 你看是不是很方便？而且呢，它在画质上还搭载了飞利浦的 P5 Pro 的 CPU， 增强画质。重点是呢，它是4核心64位元的高效能处理器，所以你不要觉得电视好像没有什么 CPU 在帮你处理，它是有的。听起来其实是非常强大，而且表现也是非常强大的。而且它更厉害的是，你刚刚看到了我这个是什么？完整版的遥控器，它还有一个，我觉得这个真的超漂亮的，像不像 MIB？ 就把你消除。没有，它不能把你消除。但是呢，它这边竟然有 Google Assistant 的语音智能搜寻，你张开嘴巴呢，它就可以帮你语音搜寻了。不相信我来搜寻一下，你看哦，我按下去，我想要搜寻3C 听歌生活日常频道。我在发抖了，你看是不是很值得？所以呢，我又要用它来看我最近追的韩剧，所有的欧美剧全部都要看一次，但大家也可以来搜寻听歌的频道哦。啊，你剧不都看完了，你还要看什么？我跟你讲，用这台电视看的感受不同，好不好？当然呢，要用好的戏剧配上好的电视，才是一个完美的享受。那这台这么高级，你花了多少钱买啊？你是不怕被你老婆骂哦？嘘，价格不要问。反正呢，我觉得呢，它是很值得这个价钱的。至于听少啊，当然不能让他知道，好不好，各位？听哥，你手机响了。完蛋了，我老婆打电话来，那我先接听一下好了。喂，老婆，你找我？你是不是买了什么东西？我为什么收到账单超贵的？啊？你说什么？我现在在拍片不方便说话，那我先挂掉了。好了，各位，以下呢就是我这一次影片的内容。我先把这一台电视呢藏起来，不然我觉得 Tim 嫂要杀过来了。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在下面留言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。